大家好，我是魔法创作室，欢迎大家收看我的视频。这种充电头相信家家户户都有，我们家就有十几20个，相信很多朋友也和我们家里面一样，都有这么多的充电头。但是用了这么多充电头，很多人都还不知道充电头上面的这些图标所隐藏的秘密。我们只有把这些图标读懂了，才能做到正确的使用充电头。很多朋友都表示，看到这些图标就觉得头大，感觉似懂非懂的样子。我们现在先来看这个椭圆形，内有3个 C 的这个图标。如果我们购买的充电器上面没有这个图标的话，那么就要当心了。像那种的充电器就不要购买，因为有这个3C 认证的图标，是中国强制性安全认证的一个标准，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标识。如果你发现自个的充电器上面没有这个标识，那么像这种的充电头就不建议购买，最好也别再用了，说明它会有安全隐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看这2个正方形，也可以说是图标，是回的标识，它的意思是双重绝缘，表示产品同时具有工作绝缘和保护绝缘，特点是不需要接地保护，也不允许接地保护，也是国际电工委员会规定，双重绝缘需使用回形表示，且必须是单色表示。如果看到掺杂2种颜色的，有可能是假冒伪劣产品哦。这个标识呢为强制性使用标识，所以消费者在购买充电器时，一定要看清楚这个标识。没有指标的产品呢，可能是假冒伪劣产品，使用起来没有保障的。所以为了自己的安全，购买时也应该留意一下哦。第3个图标，大家一看就知道像一座房子，一座很简易的房子一样的图标。有这个图标，代表这个充电器只能在室内使用，不能拿到户外去使用。所以呢，如果看到充电头上面有这个图标的，一定要拒绝拿到户外去使用，不然的话就会出现比较一些突发的状况。因为有这个图标的话，就说明这个充电器并没有防水和防潮的这种作用，所以仅限于在室内使用。第4个图标，我们来看看这个最显眼的数字标识。我的这个充电头数字呢是10，而且仔细看呢，可以发现数字的外圈呢被2个循环箭头包围。注意看你的充电器里面的数字，有的是5，有的则是20。那么它究竟是什么意思呢？其实呢，数字代表的是年限，数字越大越好。也就是说，如果圈内是5，代表可循环使用5年；数字是20，则就是循环使用20年，表示在这5年或者是20年当中，充电器材料里面的有害物质是不会外泄的。当然是年限越长，质量越好了。所以大家购买的时候呢，就要留意了。来看上面最后的这一个图标，可以看到它是画了一个像电池，或者是像垃圾桶一样的样子，然后在上面画了一个大叉。有这个图标，就表示这个充电器是不可以重复使用的，属于报废的电子电器设备，不可再回收。所以如果你真的需要扔的话，就不要再扔到可回收的垃圾桶里面了。接下来再跟大家讲讲这些数字和符号分别代表着什么。首先，第一排显示的是手机充电器的型号，这个充电器型号呢，就是型号跟手机型号一样。我们去购买充电器时，跟老板要原装的，怕被坑的话，也可以记住这个型号，按照这个型号来购买哦。型号是用来表示具体的充电参数的。手机的多个型号充电参数一样的话，可以用同一个型号的充电器。学会这个标识，对我们的手机呢也是一种保障。使用符合的充电器，可以保护我们的手机电池，从而延长手机的使用寿命。接下来往下看，这里显示输入200到240伏，这个 V 呢就是代表电压，说明这个充电器的工作状态呢，在200到240伏之间，都是可以正常使用的。一般国外呢100伏左右。
我们国内呢240伏左右，后面这个是50-60Hz。H 呢是交流电的频率，它的意思是说，交流电50到60赫兹呢都是可以使用的。最后面的这个 0.5A， 说明它的输入电流呢是0.5安。对于一款手机充电器来说，除了安全问题外，输入输出呢是其核心关键。有多大的使用价值，就看它的输入和输出了。这款充电器它的输出是5伏 2A， 这里还记得 V 是电流符号，而且它的最大电流呢可以达到2安。前面这一组电压乘以电流，就是它的功率，5乘以2等于10，就说明前面这一组它的输出功率是10瓦的。普遍的手机充电器中，这属于慢充。跟着再看看中间的这个 4.5伏 5A， 就是它是 4.5伏5安的。算一下 4.5 乘以5等于 22.5， 也就是说它的输出功率是 22.5 瓦的，这属于快充。再来看看最后一组5伏 4.5A， 就是它是5伏 4.5 安的。算一下5乘以 4.5 等于 22.5， 它的最大输出功率呢可以达到 22.5 瓦，这个也属于快充。我的这款充电器有3组，3组分别有什么作用呢？就是有一些手机呢，它不支持快充的情况下，手机充电器就会自动识别呢是慢充，然后以慢充的充电方式给手机充电，从而保护手机电池。如果手机支持快充的话，就开始自动识别，并按照快充协议开始给手机充电。就在这3组形式当中，以任意形式变化，可以说是非常的智能了。如果充电头用不了了，那么就直接扔掉了。其实这样做是非常可惜的，既不环保，而且非常的浪费。放在家里面也有许多的其他的妙用和用处呢。像我们家就特别喜欢用充电头来当做手机支架用。有时候啊，我们就喜欢用手机来追剧，或者是看一些热门视频，吃饭的时候也会用到。这个时候就会发现自己家里面的手机支架突然找不到了，或者是坏掉了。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临时找一个家里面的这个不用的充电器来充当手机支架。我们可以看到，用手机充电器来充当手机支架是非常稳固的，并且看起来也非常的简单大方。而且手机支架买回来很容易，我们就找不到了，或者是不知道放哪去了。但我们的手机充电器却家里面随处可见，哪里都可以看到。所以呢，千万不要把家里面的废旧充电器拿去扔掉了。其实除了这些妙用呢，手机充电器在家里面还有许多的用法，等着我们去发现呢。好啦，今天的视频内容呢就分享完了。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们，记得点赞、转发、分享哦。希望可以帮助到更多的朋友。或许你有更多更实用的小技巧，欢迎评论区留言分享哦。点击我的视频头像，还可以观看更多的生活技巧。每天呢都会分享不同的精彩视频，别忘了关注我哟。感谢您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了。